朋友你好，欢迎来到碎片记忆频道。看大西洋日落，讲我们的故事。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准备分几期视频，逐字逐句的详细完整的讲解这本千古邪恶宝典《罗织经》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订阅、点赞和收藏，以鼓励我们做更好的节目来与您分享。谢谢。今天是2021年1月4号，详解罗织经，咱们就从今天开始。了解罗织经呢，必须得先从本书的作者来俊臣说起。来俊臣是唐朝武则天时期的酷吏，雍州万宁人，也就是如今的陕西西安。此人少时凶险，不事生产。他因告密得武则天的信任，他和党羽共撰《罗织经》，作为告密的典范。罗织人罪，陷害无辜。他们实行广泛的秘密侦查及整人之大成，是请君入瓮的发明者。据史载，整人专家周兴临死之时看过《罗织经》，自叹弗如，甘愿受死。一代人杰，宰相狄仁杰阅罢《罗织经》，冷汗迭出，却不敢喊冤。雄才女皇武则天面对《罗织经》，叹道：“如此忌心，朕未必过也。”随身杀机。难怪伯阳在《中国人史纲》中颇具意味地写道：“南周王朝在历史上出现短短16年，对人类文化最大的贡献是一部《罗织经》。”来俊臣、万国俊之流早已丧命，但不可否认，他们的害人哲学和封建遗毒未必彻底消亡。本着让世人认清奸人面目，识破恶人伎俩，存留历史真实，从反面认知人性的目的，我们在保留本书原貌的基础上，判断性的对全书做了逐段逐句的解释评议。为了让读者更深入、更形象地了解和识别恶人的手段，吸取教训，我们在每一视频之后又根据史实编写了相关的视点，这样使读者可以从反面吸取有益的东西，在纷繁复杂的事项中能防污反骗，识破伎俩，勿受其害。此为本视频的目的。历史经验告诉我们，奸人的智慧不可忽视，他们害人无数，一方面源于他们的心狠手辣、无耻之极；另一方面，奸人的心机手段实不乏高明。正直善良的人们如果小看了他们，难免会吃亏上当，遭其暗算。从这个意义上说，揭穿奸人的害人把戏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使人们洞悉其奸，不受其害。所以，只有了解邪恶，才能战胜邪恶。《罗织经》是一本专讲罗织罪名、小谋斗智的书籍，是由武则天时唐朝酷吏来俊臣、万国俊所著，实际上就是一本整人经、害人经，教他们的门徒如何编造罪状、安排情节、描绘细节、陷害无辜的人。他们还争相发明了刑讯办法，名目繁多，可谓整人有术。在中国几千年的历史上，它是一道独特的风景，有着不同寻常的异类。其一，它是人类有史以来第一部制造冤狱的经典；其二，它是酷吏政治中第一部由酷吏所写、赤裸裸的施恶告白。其三，它是文明史上第一部邪恶智慧之大成的诡计全书。其四，
他第一次揭示了奸臣为何比忠臣过得更好的奥秘。权谋厚黑，罗织经第一卷越人传。人之情多娇，事之俗多伪，岂可信乎？子曰：巧言令色，足弓左丘明耻之，丘亦耻之，耻其逆愿而有人也。这句的意思呢，是人们的情感许多是做出来的，世间的习俗许多是虚假的，怎么可以相信呢？孔子说：甜言蜜语，和颜悦色，毕恭毕敬，左丘明认为可耻，我也认为可耻。可耻的是他们心中藏着的怨恨，表面却与人要好的虚伪行径。仁者多欲，其性上思，成事享其功，败事为其过，且圣人弗能悦者，盖人之本然也。这一句的意思是说，人的欲望是多种多样的，人的本性是自私的，事情成功了便享受功劳，事情失败了便推脱过错。圣人尚且不能超越这一点，这大概是人的本性所决定的吧。多欲则贪，上思则罔，欺罪随身，民之未成，利之俱获，挥敛行，但有机变，孰难料也。这句的意思是，欲望多了就会起贪心，极端自私就会有偏差，罪恶便从此产生了。老百姓害怕惩罚，官吏恐遭祸患，不得不收敛自己的行为。一旦有了机缘变故，谁都无法预料了。危害常因不察，致祸归于不忍。桓公逆臣，身死时哀；夫差存越，终丧其无。其无过父子，然广逆恒也。恩莫欲君臣，则莽奸夫爵。是以人心多诈，不可视其表。世事寡情，善者终无功。信人莫过信己，防人勿存信念。此道不修，夫庸为智者乎？这一段呢有点长，说的是人们受害常常是因为没有仔细的观察，人们遭受祸患往往是由于对人心慈手软。齐桓公过分相信他的臣子以致死亡，实在是让人哀痛。吴王夫差没有吞并越国，最后却导致越国的灭亡。相信别人不如相信自己，防范别人不要心存侥幸。这种记忆学习难道还不能成为一个有智能的人吗？好，我们现在来看罗织经第二卷世上卷。为上者宜，为下者惧，上下备得，祸必先焉。上司的疑心重，下属的恐惧就多，上司和下属的心意不一致，祸事便由此产生。上者骄，安其心以顺；上者忧，去其患以终。顺不必昧，终不计取，虽为人垢，亦不可少为也。上所欲，自可取，生死于人，安难逆乎？是以智者善窥上意，愚者固持己见。福祸相依，先于此耳。这句的意思是，高高在上的人骄傲，顺从他可以使其心安；高高在上的人忧虑，忠于他可以使其免除忧患。顺从不要回避献媚，忠心不要忌讳无礼，虽然遭人诋毁也不能少做。上司能给你什么，自然能拿回去什么。
生死都控于人手，怎么能违背他们呢？因此有智能的人擅长暗中猜度上司的心意，愚蠢的人只能坚持自己的见解。他们福祸不同，都是源于这个原因。人主莫喜强臣，臣下介怀妄念，臣强则死，念妄则亡。周公尚未焉，况他人乎？这句话的意思是，当主子的没有喜欢手下的人的势力过于强大的，当臣子的要戒除心中存有的非分之想，臣子权势过大会招致死祸，想法荒谬会导致灭亡。周公姬旦尚且惧怕这些，何况是其他人呢？上无不治，臣无志行，功归上，罪归己，戒惕服气，智勇浮现。虽至亲，亦忍绝，纵为恶，亦不让。诚如是也，非徒上宠，而又宠如衰矣。这句呢是说，上司没有不聪明的，下属绝无最有德行，功劳都让给上司，罪过留给自己。戒备警惕之心不要丢失，智能勇力不要显露，虽然是最亲近的人，也要忍心断绝，纵然是干邪恶的事，也不躲避。如果真的做到这样，不但上司会宠爱有加，而且宠信不会衰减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呢，我们就先讲阅人卷和世上卷。如果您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呢，请点赞订阅，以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视频，感谢。咱们下个影片再会。